台南市北区、中西区议员候选人陈怡珍的竞选总部，20号上午正式对外来亮相，包括立委陈廷辉、选区哥陈柏惟以及多位议员甲候选人拢前来徛台，现场吸引上百位的支持者到场小听，每一位贵宾都扮成总铺师，并且邀请比比登唯一入围的总铺师大头师来拍卤面，用欢喜的心。迎接竞选总部正式对外。非常感谢咱的上有人气的咱的选区哥陈柏惟特别来甲台南甲怡珍加油怡珍非常的感动嘛希望讲会当坚持着咱选区哥的这个台湾精神继续为台湾这片土地来打拼嘛感谢着咱的总铺师是咱的米其林必比登唯一推荐的这个大头师今仔日嘛特别来拍这个韧性卤面咱知影讲咱伫咧府城拍一下卤面是咱喜庆的时阵。一定会准备来分享给咱的亲戚好朋友所以今天咱的选区哥来到台南，咱一定要拍一碗上好食的卤面，甲来分享。咱这碗韧性卤面就是有包含着咱中国所打的这个农渔产品，咱的往来石板等等相信食这碗上有台湾味的这个韧性卤面做伙来听台湾爱台湾，上重要是10月2日嘛是爱拜托大家由着咱的单片位的推荐，唯一支持陈怡珍，拜托大家。虽然陈怡珍的竞选总部还未正式成立，不过上午的活动包括议长郭信良、议员陈秋平、蔡旺全、周丽珍、加吴同良拢到场来祝贺，并且甲议员陈怡珍现场示范拍卤面，用台湾味往来甲石板来入菜，象征台湾的韧性。看到怡珍的资料，我足佩服伊的，做一个议员不管是伫议会。伫政策服务以及伫地方的基站拢有相当的用心我感觉这是一个真优秀的人才。另外一方面呢，我看到韧性这2个字因为咱国防外交委员会我想这两个字讲到台湾的现状，就是讲咱要做人嘴内部袂烂的肉，安尼人会配出来啦。所以不管是台南作为一个韧性城市，以及台湾作为一个韧性的国家我想伫定委委员甲怡珍议员的身躯顶。拢会当真清楚看到这种特质。那第3方面当然是听讲台南的这边的拍卤面是真正袂歹食啦。那另外，伊这往来甲石板拢真有意义，所以呢，我想参加这场真有意义的活动，也是做理所当然的代志。用咱在地往来，除了当增加伊迄个凤梨酵素、伊的酸甘甜、伊的滋味以外，佮甲龙胆石斑甲切的，甲加伫内面烫烫的，然后它的。卤面内面的汤底，佮有加迄个鱼汤的鲜甜度，所以的鲜甜度、鱼肉的鲜甜度，佮加往来迄个酸甜度，非常的适合一个龙胆石斑一尾可能有780斤的龙胆石斑，伊的皮下脂肪非常丰富。在食的时阵你当食得那 QQ 脆脆，袂软烂，就像坚韧的那种个性，愈食愈有迄个滋味，佮加上咱的。像蒜头啦、盐水啦、葱珠这个物件去增加这个卤面无同款的气味重点是象征这个意义。陈怡珍强调，选战剩无甲40天，感谢选区哥陈柏惟甲大头师的全力推荐。竞选总部预计11月6号的成立，未来也是会发挥一步一脚印、苦干实干的精神。希望造予民众上优质的服务甲问政的品质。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